你好，我们是深圳卡杜特电子科技有限公司。我公司主要生产智能防盗器、DIY 防盗器、双向防盗器、手机控制防盗器。今天我要演示的一个产品是我们的 DIY 双向汽车防盗器。这个防盗器有个特点，它不需要接线，不需要安装工，你自己就可以搞定，1到2分钟就可以搞定的产品。喇叭不需要跟主机联系，这个喇叭直接跟汽车电源接线就可以了，它是无线的，无线接收。然后是主机，这主机是放到车子里面安装的，它里面带充电电池，所以说你停车之后，它仍然会处于警报状态。如果有警报触发，喇叭会叫，主机同时会闪，这里会闪灯 ，LED 闪灯，同时也会叫，哔哔哔。如果你的这是双向遥控器会收到警报信息，警报状态你会收到信息，收到信息之后你也可以解除，警戒解除，一般只要用到这2个按键就可以了啊，警戒解除。这是一个单向遥控器，这是无线喇叭，这是主机，这是卡在汽车里面的那个Sun Visor 太阳镜下面哈，卡住，待会我会演示一下。这个是点烟器，这个是给这个充电的，给这个主机充电的这个充电插口，插到这里，充电插口。然后呢，这里有2个里面有2个旋钮的按钮哈，看一下，左边一个，右边一个，左边这个是用于震动警报。右边这个用于气压警报，就是开门时候或者警报的那个里面都可以调的。一般来说，在工厂已经调好，你们不需要调，不需要调。然后这里有一个按钮哈，内置有个按钮，正常的不需要，这是学习喇叭的一个按钮哈。同时它也作为复位按钮，复位或者学习。一般来说你不需要动，因为在出厂时什么都设定好了。关于这细节问题可以看说明书里面写的很详细。现在我们来安装一下，看看它是怎么工作的。这是无线喇叭它不需要接主机哈，直接接的车子电源。这电源这是红12伏，我现在演示不需要接的很紧哈。好，我先加到这里，只是演示哈。这是无线喇叭，不需要接主机。现在我们来接好了，通电了啊。然后我打开车门，这是看一下哈，点烟器，上面有一个点烟器哈。其实你插在点烟器里面，插进去这有个灯，绿色灯亮时候插好，通电的啊，就是有电。然后你把这个插到主机上哈，给主机通电。你一插上主机通电之后，就这个绿灯和红灯就亮了，就说明在充电哈。充电，你不用点烟器也可以，就是 USB 插头，这里有个 USB 里面，直接插 USB 也可以插进去，它也通电。通电，就 USB 插，我先插 USB 上面啊。主机在这里我现在放这里，正常来说我是装到这里。卡到这里，可以。找线从这个缝隙里面找线 ，A 柱下沿着这边线下来找线。现在这里我就不演示找线了，插到这里，我们来看一看这个开门警报和这个震动警报。现在我们来看一个开门警报啊，这是遥控器哈，遥控器。现在是解除上的这个电池电量显示。现在把门关了，现在是解除状态。我现在上锁，之后呢，我听到喇叭一声，喇叭一声啊，上锁了，这个上锁的标志。现在我来开门，假设有人打开你车门，在防盗状态之下。打开车门，打开车门，警报，遥控器收到这个信号，你看喇叭会一直叫，
床架，同时这里面主声会响，你的牙机是会震动，牙机是会震动，就是因为开门的这个标志。现在我按解除，啊，这是非法开门警报。下面我来看一看震动警报，上锁，加上，放到这个遮阳板这里哈，遮阳板这里装好，警报状态。我们来敲击这车子，你看我敲一下它就警报了，你看，没。震动警报跟变门警报不一样，震动警报是连续的哔哔哔哔，变门警报的警报方式跟这个不一样，是像一支架的、长架的，你看有个震动警报的标志，你就知道你车子在警报上了，解除。